接着我们看一下我们刚刚已经把图片替换掉，然后呢，影片也替换掉了，跟第一张影片上的影格好，就 key frame 的一个纹理，好。那么接下来好，那刚刚有同学问到说，能不能把这个播放按钮替换掉？其实也可以的好，那我们就会把你设计好的这些icon 的一个图形图片，那设计好之后，一样你可以把它放入到 texture 的一个资料夹里面或者是说在 Vuforia 的一个 Video Playback 里面资料夹，我们可以找到一个叫 texture。你设计完之后，把它拉进来这里面。那其实你要替换播放的这个图示呢，直接点选，去选择你所设计好的图片就可以了好，这些都是可以把它替换掉的。好，那接下来我们直接看一下，把它绘出 APK 那么从 File 里面的 Build Settings 里面把它切换到 Android 的一个平台。那如果先前 SDK 然后还有 JDK 都有根据正常程序来进行设定的话都没有什么问题。那接着，因为我们目前的场景把它新增进来了，好，接着在 Player Settings 里面，我们看到第一个这个公司名称你可以自己制定公司名称是可以重复的是可以重复的。那产品名称中英文都可以中英文都可以，然后取名叫 AR Video 或者是 ARDM 如果说你是制作成一张海报 DM 的话AR 的 DM， 或者是你把它命名为中文的也 OK， 或者实境 DM 这样子。好，那接下来这个 icon 呢，我们就用上一次的宝可梦的 icon。好，那有关纹理的部分，你可以直接把它拖运到这边，或者是我们这边新增一个新的 icon 资料夹。把它推进来。好，那因此呢，在 Play Settings 里面，我们就会选择刚刚所汇入的这一个icon。好，接着呢，在解析度这边我们就看到时候各位所做的，你用直视的，或者是用横式的往右倾倒或往左倾倒都可以。好，那我们就先用预设的。那这里 icon 套用之后，这边都会自动帮我们呈现。那 Spring Image 这个呢，就是我们点选 icon 进去之后的第一个页面。那由于现在我们使用的是 Personal 的一个 Unity 的版本，因此它这里被锁住那如果各位同学你可以购买正版的应该说购买专业版的或者是更高的版本这边都可以进行更改好，那在其他的设定里面比较重要，我们看到这个 Identification 这里公司名称，这一定要有同学遇到这边使用阿拉伯数字，这边是不允许的好，那因此后面这个产品名称我们都会取名跟一开始设定的产品名称一样，那这边使用英文。好，那中间是公司名称。好，那接着呢，这里的版本，如果说我们第一个版本做完之后，后续有新的版本有进行更新，或者是替换图片，还是修改哪些字眼还是有增加新的这个 video 的时候，我们可以用不同的版本。那接着在 API 的 level 里面，就看最低的要让使用者安装这一款 app 的最低使用者的 Android 作业系统是多少。好，那接下来呢，在 Publish 的设定里面，这边就是上架用的。那之后我们这边会再进行介绍。那如果都设定完成之后，还有一个地方就是 App 的一个 License Key 那 App 的 License Key 呢，要在哪边找？
在 Vuforia 的一个官网里面，也有叫 Develop the License Manager， 里面你可以新增一个 License Key， 这先前我介绍过了哈。好，那我们就沿用之前所建立的，你就把它所产生的 License Key 把它复制，然后呢，回来到 Unity 里面，在 App License Key 把它贴上，好，这样就好了。OK， 好，在旁边点一下就可以了。那接着你就可以去 Build， 好，那习惯上你要它一开始预设建立这个 APK 是在它的资料夹里面，那你可以把它放在桌上，待会比较好进行安装跟测试哈。好，那这个名称 APK 的名称可以自己取。取完之后按 Set， 它就会直接把它绘出建立成 APK。那如果说以正常程序来做的话，应该是不会出现什么错误讯息啊。那万一如果有出现错误讯息的话呢，怎么办？大家不要害怕就看它出现什么讯息，然后呢再一一的解决就可以了。好，那 OK， 那没问题它已经产生了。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APK 大概有38 MB 左右。那如果说等之后你确定好里面要有几个AR 的 video， 你就可以把不要的删掉，以减少它的一个 APK 的大小好，那请大家先做到这个地方。